宁宁，你定制的这件旗袍真不错。放开我妈！不要！待会我穿上肯定。宁宁，你怎么了？身体不舒服吗？妈，你还活着？3月15日，我竟然重生回到了傅老爷子70大寿那天。上辈子，老公的爷爷傅正海70大寿，在家大宴宾客，我母亲也受邀赴宴，却没想到，老公为了升职，撮合我母亲和他上司赵总相亲。宁，救我！妈！我母亲呼救挣扎，我拼了命撞开房门，只看到昏死在沙发上的妈妈。我杨淑芬却说，都是我母亲不识好歹，命不好。老公为了大事化小，逼迫我签谅解书，我死活不肯，坚决要报警。争执着，我眼前一黑，醒来发现自己竟然重生了。宁，你老天爷既然让我重生，我一定要感谢我跟妈妈惨死的命运。宁，出什么事儿了？妈，外婆心脏病发作，被紧急送医，你现在立刻去医院照顾她，一刻都不能耽误。宁，你外婆怎么会突然发病啊？妈，我现在没时间跟你解释太多，但你必须相信我，你快去医院照顾外婆，今天绝对不能来参加寿宴，千万不要回傅家，一定不能来。好，妈都听你的，妈现在就去，你要照顾好自己。老天既然给了我一次重来的机会，我不光要护住我妈的命，更要让那群害死我们的畜生付出血的代价。你干什么去了？今天爷爷大寿，你不忙着招待宾客，到处瞎跑什么？傅景晨在哪儿？我哥正忙着呢，忙着给你家攀一桩泼天的富贵。什么声音？没什么，应该是你妈在帮忙招待我哥的贵客，可能在聊天吧。我妈？对啊，我哥公司的大老板赵总也大驾光临了。你妈不是守寡多年吗？我们好心撮合你妈跟赵总，他俩正在相亲呢。不可能，我不是刚把我妈送走吗？怎么会在楼上？难道她又回来了？糟了！哎，你干嘛去？叫你去招待客人听不懂吗？放开我！没听见楼上的救命声吗？王上在救人！嫂子，你别大惊小怪。赵总丧偶多年，身家上亿。前几天你妈去公司给你送饭，赵总对她是一见钟情。正好你妈也守寡多年，说真能跟赵总看对眼了，成就一桩姻缘。你可得好好感谢我们。谁不知道赵总是个老流氓，吃喝嫖赌，打死原配，臭名昭著。你觉得他好，怎么不自己嫁过去？温一宁，赵总可是我的顶头上司，若真能看上你妈，我升职可就有望了。今天是老爷子寿辰，你别得罪了宾客，丢我傅家脸面。傅景晨，那是你岳母，你为了升职竟然把我妈往火坑里推，你还是人吗？温怡宁，你算什么东西，敢打我哥？你这个疯女人！我哥好心给你妈找老伴，让她后半辈子享清福，这是多大的荣幸！荣幸？难道不是吗？你妈守寡多年，本就寂寞难耐，你在这装什么？不知好歹的贱人！闭嘴！不准你污蔑我妈！哼！既然这么荣幸，你怎么不让你妈去陪赵总？哥，他又打我！你快滚吧，这个疯女人！给瑶瑶道歉！你干什么去？滚开！我要去救我妈！他们在相亲，就是正常聊几句，能有什么事啊？我都跟赵总说好了，不会针对你妈怎么样，你别无理取闹了。我才不信你的鬼话！放开我！今天我必须带我妈走，等我妈安全了，我们立马离婚。离婚？
你敢跟我提离婚？对，离婚。温姨娘，能嫁进富家是你8辈子修来的福分，离婚了，你可就是二手货了。你敢跟我提离婚？离，必须离！这个丧门星早该滚出我们傅家了。哥，跟他离了，马上娶小小姐。小小姐温柔贤惠，哪点不比他强？瑶瑶，别这么说，嫂子只是太担心而已，一时急糊涂了。景晨，你别生气，嫂子不是故意的。小小姐，你就是太善良了，别替她说好话了。你对我哥一心一意，比这个心狠手辣的贱女人强10000倍。那我就祝你们天长地久。但今天我必须带我妈走。你要是非得拦我，那就拼个鱼死网破。温姨娘，就算要离婚，也得等老爷子寿辰办完。今天谁也不能破坏老爷子贺寿的心情，更不能得罪我傅家的贵客。我劝你识趣点，别逼我。傅景晨，我也再说一遍，今天我必须带我妈走。你要是再拦我，我就报警了。景晨，你跟嫂子好好说，今天爷爷大寿，满屋子的宾客，要是闹得警察来了，到时候得罪了赵总，既影响你升职，又丢傅家的脸面，多不值当啊！就是，还是小小姐明事理，处处替我哥着想。哪像这个疯女人，眼里只有她那个寡妇妈，根本不顾我哥的前途和傅家的脸面。呸！小家精丧门星。小小说的对，赵总是公司大老板，他看上咱妈是天大的好事。我不过是顺手牵个线，要是真成了，我就能升职总经理了。你也跟着沾光，你妈后半辈子吃香喝辣，天天享福。就是，你妈一把年纪了，被赵总这样的钻石王老五看上，偷着乐还来不及呢。乖，听话，别给老公惹麻烦。滚！你为了自己的前途把我妈往虎口里推，你们傅家从上到下全都是冷血无情的畜生！温姨娘，你找死！你敢打小小？小小，你怎么样？我没事，你别怪嫂子。都别过来！今天谁敢拦我，别怪我刀子不长眼！不能让他坏了景晨的好事。你这个毒妇，你就不为景晨的前途想想吗？景晨怎么娶了你这种丧不星？贱人，看我今天怎么收拾你！丧门星，你搅得傅家鸡犬不宁，今天就让你知道我的厉害！你哥要升职加薪，凭什么牺牲我妈去讨好赵总？要去献殷勤，让你妈去啊！什么叫牺牲你妈？明明是你妈穿的花枝招展，故意去赵总面前卖弄风骚，勾引赵总。你妈身上那件旗袍是你给她精心准备的吧？旗袍的确是我准备的，但我妈不是还没来得及换上吗？温姨娘，我最后警告你，你若执意闹下去，别怪我不顾夫妻情义。识相的就乖乖闭嘴，不然有你好果子吃。我妈并没有穿那件旗袍，所以到底是哪里出错了？宁宁，我到医院了，没找到外婆，她手机也打不通，你能联系上她吗？太好了，妈妈没有回来，她去了医院，现在安然无恙。救命！快来救我，儿子！既然里面的人不是我妈，那到底是谁？傅家女眷都在，唯独少了婆婆。难道里面的人是婆婆？今天来了很多客人，里面会不会是无辜的宾客？赵总心狠手辣，万一出事就糟了。不行，我不能让无辜的宾客受到牵连，这是做人的底线。傅景晨，你现在立刻进去阻止赵总，里面的人不是我妈，很有可能是来参加寿宴的无辜宾客。一旦有客人在傅家出事，你和傅家都要承担责任，到时候你追悔莫及。你就是想骗景晨进去打扰赵总相亲，你以为我们会相信你的鬼话？再说了，赵总就是和你妈相亲聊聊天而已，你大惊小怪做什么？就是，到时候你妈嫁给赵总，你也跟着沾光，变成富二代了。等赵总成了我岳父，公司总经理的位置就是我的囊中之物，到时候傅家也能更上一层楼，简直百利而无一害呀！无耻！温姨娘，你别不识好歹，等赵总当了你继父，你荣华富贵享用不尽时，可要念着老子的好。咦，怎么没声了？景晨，看来你岳母被赵总哄得服服帖帖了，这就对了嘛。
识相的才有好日子过。你妈肯定是被赵总的魅力折服了，这会儿没准两人生米已经煮成熟饭了。我最后一次劝你们，立刻进去阻止赵总，里面的人真的不是我妈。一旦无辜宾客在傅家出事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够了，你少在这里危言耸听了。爷爷的寿宴快要开始了，你赶紧去给我招呼客人去。瑶瑶，救我！里面的声音怎么这么像我妈？里面的声音怎么这么像我妈？肯定是我听错了。哥，你别再被这个女人骗了，她就是个搅家精、丧门星，把咱们家搅得鸡犬不宁。你赶紧跟她离婚，娶潇潇姐，潇潇姐比她好10000倍。景晨，你别为难，我只希望你好，不管你做什么决定，我都支持你。温一宁，你闹够了没有？等寿宴结束，我立马跟你离婚。离婚？正如我意，这个婚我离定了。但现在我必须进去，里面的人真的不是我妈，是无辜的人，再晚就来不及了。你还在撒谎！我没有必要骗你们，我现在就给我妈打电话，开免提，让你们听清楚。你少在这里装模作样演戏骗人，谁会信你的鬼话？温一宁，你还敢耍花样？你们简直不可理喻！赵总，傅景晨，你怎么办事的？你不是说你岳母很乐意吗？怎么还跟老子搭桥？赵总，我岳母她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让她喝个酒扭扭捏捏的，老子要不是看她徐娘半老，风韵犹存，哼，才懒得浪费时间。扫兴！赵总，我岳母农村出身，没见过什么世面，第一次见到您这样的大人物，一时紧张了。您大人有大量，别跟他计较，我带他给您赔不是了。赵总，您别生气，回头我们好好劝劝他，下次定让他好好陪您。那您看今天这相亲，马马虎虎吧，不过你们还得劝劝他，都一把年纪了，别装什么矜持。老子喜欢更主动点的，不然你这升职加薪可就没指望了。是，赵总，您慢走。你妈真是不知好歹，居然敢得罪赵总。哥，那老妖婆就是装清高，不识抬举的东西，狠狠打一顿，看她还敢不敢装。瑶瑶说的对，就是欠收拾。怎么急得怕了？早干嘛去了？刚才不是挺横的吗？这会儿怂了？嫂子，早知道这样，刚才就该乖乖听话，何苦闹成这样呢？现在知道担心了，晚了。你妈不识抬举得罪赵总，就算没死也得脱层皮，这就是跟我作对的下场。这身上的旗袍好眼熟，这不是我给我妈准备的吗？我的好岳母，快醒醒，该起来给我爷爷拜寿了。还装死？妈！景晨、星瑶，老爷子寿宴开始了，催你们赶紧下去。知道了。星瑶，走吧，赶紧去给爷爷祝寿。你既然要跟我离婚，就没资格再给老爷子祝寿。你给我留在这里，好好劝劝你那该死的妈。你们确定不看看这人是谁？除了你妈还能是谁？一个老妖婆有什么好看的？还装死不同情。就是有什么好看的？还以为自己是黄花大闺女呢，真可笑！你们一个个简直就是冷血动物！不管这人是谁，他被伤成这样，都应该报警，让警察来处理。温一宁，你找死！谁让你报警的？警察同志，温一宁，我警告你，今天的事，你若是敢报警，敢把事情闹大，我让你们母女俩都没好下场。他到底是谁？为什么穿着我给我妈准备的衣服？婆婆！他怎么会穿我给我妈准备的衣服？还有一口气，必须尽快抢救。
你好，这里是120急救中心。你好，我这边有人晕倒，呼吸十分微弱，请你们快来抢救。爸，我妈呢？我哪知道？问你外婆去。景晨、金瑶，你们忙什么去了？一上午都不见你们俩。外婆，我妈去哪里了？哦，你妈啊，刚才你舅舅舅妈拌嘴吵了几句，你舅妈生气走了，你妈应该追去劝她了吧？那我打电话问问。妈没带手机，你怎么打？舅舅，你给我舅妈打电话问问，就说寿宴开始了，让他们快点回来。打什么打？一点小事就生气走人，惯着他。我今儿要是先给他打电话，我就不是男人。什么？叫他们先等等，我马上过去。哥，我也去。景晨，来了。哥，这救护车肯定也是温一宁叫来的，他真是没完没了了，又是报警又是叫救护车。温一宁这个贱人，他存心要搅乱老爷子的寿宴，存心让傅家丢人。肯定是救护车到了。这畜生打电话做什么？温一宁，你问警察干什么？还有救护车？今天老爷子70大寿，满屋子客人，你非要闹得全家不得安宁，图什么？救护车到了，快，赶紧让他们上来！站住！不是你们家打急救电话说有人晕倒，情况紧急吗？没有，那人有神经病，闹着玩的。你们怎么能这样？这是浪费医疗资源。我家今天老爷子祝寿，大喜的日子，没人生病，你们赶紧走。傅景晨，晕死过去的人是你妈，你赶紧让医生上来，否则你妈就没命了。你总不想让老爷子的寿辰变成你妈的死期吧？温一宁，你还在撒谎！我外婆都说了，我妈跟我舅妈在一起，你是不是得失神疯了？喂，医生，我是刚刚打电话求救的，病人情况十分危险，请你快点上来救人。可是你们家人说家里没人生病，拦着不让我们进，还骂我们，叫我们滚。看来傅景晨在门口守着，再这样耽误下去就真没命了。医生，那这样吧，我赶紧把人背下去，你们等我一下，千万别走。行吧，那你快点，我们等着。傅景晨，等你知道昏死的人是你妈，看你还怎么嚣张！快，人来了！医生，你们赶紧抢救！这衣不蔽体的，赶紧盖上。装的还挺像，可是我怎么感觉不像是装的？那老妖婆好像确实昏死过去了。不可能，绝对是装的。赵总不是下手没轻重的人，他来参加爷爷寿宴，怎么可能没点分寸呢？傅景晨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赶紧上救护车去医院！我去医院做什么？那是你妈，不是我妈。何况我们很快就要离婚了，你妈的死活跟我没关系。傅景晨，睁开你的狗眼，看看清楚，那到底是谁的妈？当然是你妈。如果是伯母的话，你会这么积极好心的救她，还亲自背她下楼？对，如果那真是我妈，你别说帮忙救援了，你巴不得我妈早死吧？我最后一次提醒你们，现在救护车上的人就是你妈梁淑芬，你如果不赶紧跟去，恐怕连你妈最后一面都见不到。你个贱人，别再演戏了！
该死的人是你妈！你别想混淆视听哄骗！别再侮辱我妈！魏姨娘，你再敢对小小动手试试！傅景辰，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有心思关心他？你到底是眼盲还是心瞎？你妈消失了这么久，你们居然没有一个人去找她！我外婆亲口说的，我妈去找我舅妈了，她一会儿就回来。真是无药可救。既然你们死活不信，那就等着后悔吧。我好心给你妈介绍对象，你不领情就算了。我妈这些年对你不薄，你一口一句诅咒她死，有你这么当儿媳妇的吗？温姨娘，夫妻一场，我劝你不要把事情做绝，否则别怪我不留情面。我懒得跟你们废话，反正你很快就会为你今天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。我报了警，也叫了救护车，梁淑芬是死是活，也跟我没啥关系了。你们到底有没有家属跟着？人快不行了。哥，你别信他们说的，外婆都说了，妈跟舅妈在一起，很快回来。你妈养了你们这两个白眼狼，怕是要死不瞑目了。于是，是你打的电话吗？按照规定，谁打的急救电话谁上车，请不要影响我们的工作。好吧，我跟你们走一趟，正好我也不想在这个恶心的地方待下去。妈，哥，你怎么了？那个人手腕上有只绿色镯子，像是妈的手镯。哥，你忘了之前温一宁的妈过50岁生日时，温一宁也给她买了个绿镯子。哼，肯定是那老妖婆看到伯母的祖母绿手镯，心里嫉妒，就让她女儿买个高仿的假镯子戴着，满足她的虚荣心。就是，货真价实的祖母绿手镯，哪是他们乡下人买得起的？你妈养了你们这两个白眼狼，怕是要死不瞑目了。会不会真弄错了？赵总欺负的人真是我妈？景晨，你怎么了？你不会相信那贱人的话了吧？哥，你想想，如果真的是咱妈，温一宁会这么好心，又是报警，又是叫救护车，还亲自背下楼，现在还陪着去医院。你说的对，她只有对自己亲妈才这么重视在意，对咱妈一向假惺惺。是啊，你看他连你的工作前途都不在乎，又怎么会在乎伯母的安危？不过，就算那是他妈，万一真出事了，也很麻烦。以他的脾气性格，如果他妈救不回来，他绝对会再次报警，把这事儿闹大。哼，对，到时候赵总也脱不了干系，会被警察带走。赵总若是出事，那你的前程可就完了。哥，我们去医院看看吧，万一那老妖婆真死了，我们要第一时间压住这件事，不能让温一宁报警闹大了。好，我们赶紧过去。如果真出了事，得让温一宁签谅解书，不能追究赵总责任，否则会牵连我升职加薪。医生，这是患者儿子的电话，有什么问题你们找他吧，我还有事先走了。我做到这一步已经仁至义尽，能不能救回来就看梁淑芬的命了。等等，医生，怎么了？我刚打电话说他母亲在抢救，他骂我骗子，直接挂了。患者抢救必须有家属在场，你还不能离开。好吧，那我再等等。宁宁，我终于联系上你外婆了，她没发病啊，正跟老姐妹在公园打太极呢。你为什么说外婆突发疾病送医院了？妈，外婆没事就好。宁宁，你从哪里得到消息说外婆病发入院？妈，这件事说来话长，我在电话里解释不清。你既然找到外婆了，那就陪着外婆不要走开。记住，你千万不要去傅家，我有事会给你打电话的。宁宁，你是不是出什么事了？你千万不要瞒着妈。妈，我好好的，没事儿，你别多想，等我消息就行。医生，病人情况怎么样？抱歉，我们尽力了，病人窒息，错过了最佳抢救时机，请节哀。梁淑芬就这么死了，但这都是她的命，
怪只怪她生了2个狼心狗肺的儿女。女士，我们已经尽力了，但凡早送来15分钟，也有希望抢救回来。谢谢医生，你们辛苦了。如果不是老天爷给了我一次重生的机会，躺在这里的就是我妈了。傅景晨，你来干什么？当然是来给你妈那个老妖婆送终。畜生！贱人，你凭什么动手打人？住手！这里是医院，你们家人去世了，你们不伤心哀悼，还有心思吵吵闹闹，到底还有没有人性？你说什么？人死了？如你所愿，你妈确实死了，你们来的正好，赶上给她送终。可惜连最后一面都没见到。你胡说什么？死的明明是你妈！你是伤心过度，神经错乱了吧？死的人到底是谁？你掀开看看不就知道了。人真死了？怎么会呢？赵总不过是跟他相亲吃顿饭而已。死了就死了，他命该如此，怪不得别人。真是无可救药。到现在，他们还以为受害者是我妈。傅景晨，我早就说过，你会后悔的。他原本还有一口气，若是及时送医抢救，或许还有生还的可能。但你们非要拦着救护车，耽误了宝贵的救援时间，才酿成惨剧。他是被你们兄妹还有那个绿茶婊一起合伙害死的。你放屁！明明是你妈自己命不好，怎么能怪我们？我们好心给她介绍相亲，有错吗？到底是谁的妈命不好？你们掀开白布看一眼不就知道了？怎么，你不敢了？你害怕了？行，我有什么不敢的？妈！喂，爸。景晨呐，你们还要多久回来啊？赵总找你喝酒，谈谈你升职加薪的事儿，你赶紧回来。叫他快点儿，我可没那么好的耐性。真的？赵总同意我升职了？不过赵总说，你再把你岳母叫来，陪他喝杯酒，升职就是板上钉钉了。你赶紧把你岳母叫来。手机给我，我跟他说。傅景晨，我说话算话，你把你岳母叫来，再陪我喝2杯，我保证你马上荣升总经理。赵总，这件事有点麻烦，我一会儿回去跟你好好解释。解释什么？你赶紧把人带来，不然我马上走了。那公司总经理的位置就是别人的了。别，赵总，你等等，我马上赶回去。哥，怎么了？赵总说什么？赵总还有那老妖婆作陪，可他人都死了。这老妖婆太没用了，好端端的突然就死了，坏了你升职加薪的好事。就是，要死也该等你拿下公司总经理的位置再死啊！你们简直比魔鬼还可怕！我现在赶着回去招待赵总，没空跟你纠缠。等老爷子寿宴结束，我才来好好收拾你。你确定不看躺着的那人是谁？哎呀，哥，有什么好看的？死人太晦气了。赵总不是找你吗？我们赶紧回去吧。你说的对，我不能染了这晦气的头发。傅景晨，好言难劝该死的狗，随便你，反正跟我没关系。走吧，我们赶紧回去。对了，景晨，他妈死了，到底是一条人命呢。他要是报警怎么办？这事不能闹大，否则赵总那边……这件事你不许声张，否则只会玷污你妈的名声。当时现场有很多目击证人，都能证明是你妈主动勾引赵总的。你要是再敢报警把事情闹大，我有的是手段治你。你也不想你妈死了还被人戳着脊梁骨指指点点吧？傅景晨，你比恶魔还要恐怖！傅家就是吃人的魔窟，幸好我今日看清你，这婚我离定了。
等寿宴办完，我哥会立马跟你离婚的。在此之前，我劝你安分点，哼，不然就让你和你妈落得一样的下场。你们太嚣张了，光天化日竟然公然威胁人命！逝者为大，你们连最基本的良知都没有。关你们什么事？连个人都救不活，没告你们用意害人就不错了。你，我知道你没了妈，成了孤儿，肯定伤心，但这也怪不得我们，谁让你妈福薄，享不了有钱人的福。死了正好跟他爸团聚，也算享福。等寿宴结束，你乖乖签了谅解书，不要再追究此事，我就让你妈风光大葬，留个体面。看我哥对你多好，你就知足吧。谅解书，我若是不签呢？不签，想讹我？敢不签，就把你妈尸体扔江里喂鱼，让她死无葬身之地。好啊，我等着，等最后你们发现死的是自己亲妈，怕是要苦短肝肠，恨不得以死谢罪吧。走，赶紧回去了，一会儿惹怒了赵总，我什么都没了。想不到梁淑芬的一生竟这般惨淡收场。请问你是逝者什么人？我是他儿媳，不过很快就是前儿媳了。这么说，刚才那男的是逝者的亲儿子？天底下怎么有这样禽兽不如的儿子？他亲妈死了，看都不看一眼，还要恶毒的诅咒。医生，人已经死了，那接下来是什么流程？可以先暂放医院太平间，也可以给殡仪馆打电话，他们会派车来接。若是亲友要来告别，就设置灵堂办个追悼会。好，谢谢你们。温一宁，你又想干什么？傅景琛，殡仪馆把你妈的遗体运走了，你最好通知下你家里的亲朋好友，让他们尽快到殡仪馆见你妈最后一面。你有病吧？死的是你妈，又不是我妈，还想让我家里人过去吊唁？你在前几都死绝了。这个贱人还不死心！今天是爷爷70大寿，多么喜庆的日子，他非要你去殡仪馆那种晦气阴森的地方。我只是出于人道主义通知你，信不信是你的事儿。一条人命被你们活生生害死了，这是谋杀，警察一定会追责的。温一宁，你要是敢报警，我弄死你，让你一家3口去阴曹地府团聚。景琛，如果他再报警怎么办？这事儿一闹大，赵总肯定要被抓进去，那你也前途尽毁了。是啊，哥，不能让他报警，我们要赶紧去殡仪馆阻止他。可是赵总还等着我，再不回去，他若是生气走人，肯定又是赵总在催了。喂，爸，景琛呐，你怎么还没回来？赵总要走了。你告诉傅景琛，老子今天非常不爽，他那总经理的位置别想了。赵总，我很快就回来，您别生气啊。儿子，赵总已经走了。都怪温一宁那个贱人，他妈得罪赵总，他又坏我好事。要不是他把你骗去医院，你也不会怠慢赵总，失去了升职机会。景琛，你赶紧给赵总打个电话，多说点好话，看看还能不能挽回。我这就打。完了，赵总不接电话，那怎么办？我们现在直接去找赵总说情吗？当务之急是去阻止温一宁报警，否则事情闹大，赵总可就真完了。相反，我们拿住了赵总的把柄，没准还能让他改变主意，继续提拔你哥。小小你真聪明，我怎么没想到这个？哥，还是小小姐对你好吧，设身处地为你着想。小小，等我跟那贱人离了婚，马上娶你，你想要多少彩礼我都给，还有5金，随便你挑。谢谢你，景琛。不过我们还是先解决掉温一宁这个麻烦再说。可是怎么解决？那贱人太有心机了。我现在给他打个电话，先把他稳住，以免他报警，然后我们过去想办法逼他把谅解书签了，这样他就没法追究责任。傅景琛那个混蛋，不是说不来吗？怎么又主动给我打电话？喂，温一宁，我们
们毕竟夫妻一场，你妈死了，我作为女婿确实应该去拜拜。我们现在过去殡仪馆，但前提你不能报警，否则有你好果子吃。原来是怕我报警赶来阻止我的。傅景琛，你悔恨痛哭的时刻就要到了。哥，他怎么说？他什么都没说，直接挂了。亲妈都死了，估计是太伤心了，真是可怜啊。那是他咎由自取，要不是他，我也不会得罪赵总，失去晋升机会。对，这笔账我们一定要算。他想骗我们去殡仪馆，8成是要逼着我们给他妈磕头道歉。哼，我们偏不，我们不但不让他如愿，还要搅得他妈在黄泉路上不得安宁。小小姐，你是不是有主意了？对付温一宁这个贱人，我倒是有个办法。傅景琛，只要你们敢来，就会留下板上钉钉的证据。这怎么回事？是家属来了吗？你们是什么人？来干什么？这里是灵堂，请庄重点。打我！我报警了。老二，别跟女人一般见识。我们收了钱只做分内事，不要节外生枝。我的好嫂子，节哀顺变，从今以后你就孤家寡人一个了。你现在是不是很后悔跟我哥提离婚啊？他后悔也没用了，你们母女俩毁了景琛的前途，景琛这辈子都不会再多看你一眼。等你们离了婚，景琛马上就会娶我，他还说要给我88万彩礼呢。那恭喜你们，我说过，天长地久，你们最好永远锁死。你骂谁呢？别以为你死了骂我就不敢打你。小小姐，别跟个可怜虫一般见识。傅景琛，你来都来了，确定不去看看那躺着的到底是谁？怎么，你还想说躺在那里的是我吗？没错，躺在那里的人就是梁淑芬。事到如今，你看一眼就真相大白了。他这么肯定，难不成躺在这里的人真是我妈？怎么，你害怕了？你个大男人连去看一眼的勇气都没有。景琛，你别信他的鬼话，他就是想骗你过去掀开白布，看看他妈惨死的样子，好博取你的同情，让你给他妈道歉赔罪。就是，没准他等会儿还要狮子大开口，跟我们索要巨额赔偿。你们真是无可救药。温姨娘，你费尽心思把我们骗来殡仪馆，不就是想逼我们给你妈道歉吗？我告诉你，没门儿！你更别想要任何赔偿。你们母女毁了我的前途，简直是老子的克星！老子没一把火烧了这灵堂，就已经是仁至义尽了。你自己没本事，就会甩锅怪别人。为了前途，把自己的亲妈送上领导的床，真是丢人。温姨娘，我警告你，要是我失去这次晋升机会，我让你们一家3口去阴曹地府相聚。哥，你跟他扯这么多做什么？赶紧叫他把谅解书签了，不能让他再继续追究这事儿。对，景琛，赶紧让他签谅解书，我们好离开这儿。这鬼地方阴森晦气，我一刻也不想待。温姨娘，看在我们夫妻一场份上，你出言不逊我就不计较了，但你必须签下谅解书，保证不再闹事，也不能追究任何人的责任。谅解书？对，谅解书。这就是谅解书，你给我识相点，赶紧签字。这谅解书要签也是你们签，我可没资格。你怎么没资格？死的人是你妈。温姨娘，说到底是你妈自己倒霉，跟我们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你别想怪到我们头上。温姨娘，爷爷其实寿宴被你搅得一团糟，赵总那么尊贵的客人也被你妈得罪了。我没找你算账就够仁慈了，赶紧签！温姨娘，你要是敢动手，我马上报警，让警察来看看这事到底该怎么处理。傅先生，徐小姐，这我们还要继续蹦？我最后警告你，赶紧把谅解书签了，否则我立刻毁了这灵堂。既然这畜生冥顽不灵，不如叫他自己签好了。傅景琛，不是我故意不配合，而是这谅解书我确实没资格签。
要签也该是你签，毕竟受害人是你妈。岳母而已，什么妈？你妈也配拥有景晨这样优秀的儿子？我妈幸亏没有这种禽兽不如的儿子。哥，看来他是打定主意不配合了。温姨娘，你真是给脸不要脸！景晨，他说的也对，你签就你签，反正你俩现在还没离婚，你还是那老妖婆的女婿，你作为家属也可以签这谅解书。也行，反正是我岳母，我签就我签，只要签了这谅解书，就没人能追究责任。你确定不签？你想签就签，不用征求我的意见。好，我签了就代表你放弃追究责任的权利，你不许再拿这件事去要挟任何人，也不许报警。小小，笔。傅景晨，我真好奇，当你发现真相后，会是什么反应？你看清楚，谅解书我已经签字了，今天的事到此为止，赶紧把你妈火化下葬。这一批火化也需要家属签字。傅景晨，既然你这么喜欢签字，那就再签一个火化同意书呗。温姨娘，你搞清楚，躺在那里的是你妈，火化同意书当然是你签字。如果我签字了，你妈现在就会被送去火化。等你们发现真相，你们连最后一面都没见到，那岂不是又要找我拼命？你还敢诅咒我妈？看我不教训你！傅新阳，你妈那么宠你，你对你妈就没半点关系。从事发到现在，你们明明有很多机会可以阻止悲剧的发生，可你们就是不愿出手，生怕救的人是我妈。现在，你妈躺在那里很久了，你们有时间有精力跟我叫嚣，就是不肯过去看一眼。你们到底是不相信我的话，还是害怕死的人真是你妈？你们成了刽子手，潜意识中逃避。你胡说！是不是胡说？你转身走几步路，掀开那白布就能证明。哥，你说他这么肯定，你说会不会真的？瑶瑶，不会的，你别信那个贱人的话。温姨娘，你还废什么话？谅解书都签字了，赶紧让你妈火化下葬，别在这膈应人，晦气死了。景晨，他不是让你签火化同意书吗？你就签，签完字把人一烧，这事儿就尘埃落定了。你确定要签？景晨，你还犹豫什么？赶紧签，签完字把人火化，这事儿就死无对证了。我们还赶着去找赵总，看看能不能说说情，求他继续提拔你做总经理。对，我们还要去找赵总，我的前途不能就这么算了。火化同意书呢？既然你不肯签，那就只能由我再次代劳。你们把同意书拿给他吧。傅景晨，你可想清楚。温姨娘，该想清楚的人是你。若不是你一再挑衅我们说不定还能大发慈悲，让你抱着你妈的尸体哭一晚。现在你妈很快就要烧成灰了，你以后再也见不到你妈了，想想就可怜。行，既然你们已经签字，那按照程序，遗体就将送去火化了。你们确定不再多看一眼吗？看什么看？你们在这上班，天天看死人没看够吗？赶紧拉去烧了！我只是好心提醒，你怎么满口污秽？我在这工作这么久，还是第一次看到你们这种奇葩。都说死者为大，可你们拉着一帮小混混在灵堂上蹦迪，实在是大不敬。我叫你多管闲事！温姨娘，你滚开！小心我连你一块儿打！反正谅解书签了，你再也威胁不了我们了。宁宁，出什么事儿了？这是怎么回事？他不是死了吗？尸体还在那躺着。哥，我是不是眼花了？他怎么还活着？他没死，他还活着。那死的人是……妈，你来了。我看到你的微信，说你婆婆出事了，就赶紧过来。宁宁，他们看到我怎么吓成这样？因为他们做贼心虚。宁宁，到底出什么事儿了？为什么你婆婆好端端的会突然去世？
还有这些小混混是怎么回事？谁弄来的？在灵堂上蹦迪，太过分了！梁淑芬是被自己儿女害死的，至于这些蹦迪的小混混，也是傅景晨他们请来的。什么？傅景晨自己请人来这蹦迪的？他疯了吗？或许吧。滚！还不给我滚！你有病啊！是你请我们来的！滚！再不滚，我弄死你们！走。傅景晨，你的报应开始了。景晨，妈，怎么是你啊？你醒醒，醒醒啊！妈，为什么是你呀，妈？妈，你醒醒，妈，你快起来！怎么会这样？怎么是我妈？我居然害死了我妈！景晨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明明从门缝里看到，在里面陪赵总的就是魏一宁的妈，怎么会变成伯母？景晨，你问我，我问谁啊？是你口口声声说你亲眼看见陪着赵总的人就是魏一宁的吗？可为什么现在死的是我妈？景晨，这都是你害的，是你害死了我妈！我不是的，景晨，你相信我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我真的看见是魏一宁的妈在。事实摆在眼前，你还想推卸责任？不是的，景晨，你听我说，这里面肯定有阴谋，肯定是魏一宁那个贱人害死伯母的，肯定是魏一宁搞的鬼。魏一宁如果要害死我妈，为什么又好心救我妈？就是你，是你一直跟我们保证说里面的人是他吗？我们才没信魏一宁的话。瑶瑶，怎么你也不相信我？从小到大，伯母对我那么好，在我心里，她跟我妈的地位差不多，我孝敬她都来不及，怎么可能故意害她？真是狗咬狗，一嘴毛。傅景晨，你现在总该相信我的话了。被赵总欺负的人一直都是你妈，我一直想救你妈，是你们非要拦住我不让我救。我们也是被误导的，都怪徐小小那个贱人。我跟我哥几次都要相信他的话了，准备去救了，都被你拉回来。徐小小，都怪你，你要对我妈的死负主要责任。不是的，瑶瑶，我真的不知道房间里的人是伯母，否则我肯定第一个冲进去救。景晨，你相信我，我真不是故意的，我那么爱你，我怎么可能故意陷害伯母？贱人，你害死我妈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再原谅你。傅景晨，你作为梁淑芬的亲儿子，自己不关心亲妈死活，还好意思怪别人？徐小小固然有错，但罪魁祸首就是你和傅星瑶。妈，你醒醒，我不要你死，你快醒醒，你一定是在跟我们开玩笑。妈，傅景晨，前世你害我母女惨死，这一世你总算自掘坟墓，害人害己。景晨，瑶瑶，你们看，这件紫色旗袍，这不是魏一宁给他妈准备的衣服吗？怎么会穿在伯母身上？魏一宁，我就说是你故意害伯母的，是不是你骗他穿上这件紫色旗袍，故意误导赵总，误导我们的？你可真会推卸责任。景晨，瑶瑶，就是他才是害死伯母的罪魁祸首。哥，这件紫色旗袍确实是温一宁给他妈准备的。温一宁，你简直蛇蝎心肠！我妈平日待你不薄，你至于恨她入骨，要她去死吗？温一宁，夫妻一场，我没想到你居然如此心狠手辣。就算你对我不满，你冲着我来就行了，为什么要害死我妈？傅景晨，你摇一下头，看看两边的猪耳朵会不会扇到脸。你跟你妹都是猪脑子吗？徐小小说什么你们就信什么。之前他说被赵总欺负的人是我妈，不是你妈，你们深信不疑，结果害死了你妈。我那是被误导的。现在真相大白，你们终于知道死的人是你妈了，可你们又听他煽风点火，把矛头对准我。别忘了，我是唯一一个从头到尾都在努力营救你母亲的人。哼，你要是个男人，
现在真应该跪在我面前给我磕头。既然你无辜，那你说说，为什么你给你妈准备的衣服会穿在我妈身上？我也纳闷呢，为什么我给我妈准备的衣服却被你妈偷穿了？要不你追去黄泉路上问问你妈。韦一宁，你找死！这一巴掌是替你妈教训你的，打你禽兽不如，害死亲妈，不忠不孝。这一巴掌是替我妈教训你的，打你攀附权贵，牺牲岳母，狼心狗肺。这一巴掌是替我自己教训你，打你虚情假意，背信弃义，薄情负信。景琛，你别信他的话，他就是要故意害死伯母，否则为什么会那么凑巧？他刚好把他们提前送走，伯母就穿了这件紫色旗袍，这不是……徐小小，我真是低估了你的恶毒，明明是你煽风点火误导他们兄妹，而我一直在努力纠正你们，结果现在你倒打一耙，要把罪责推到我身上。就是你提前设计好的，否则你如何解释那件紫色旗袍穿在伯母身上？明明是你故意误导我。对，你给你妈准备的衣服为什么会在我妈身上？肯定是你故意骗她穿上的。我骗你妈穿上的。你想弄清楚事情真相，查查你们家的监控不就知道了。不过我猜测，大概是因为你妈跟你姑姑撞衫后，她回房换衣服，结果看到我给我妈准备的这件定制旗袍，就偷偷穿走了。可是没想到，这件旗袍阴差阳错成了她的丧服。不可能，我妈又不是没衣服穿，至于看上你妈那件破烂货？傅景琛，你确定不查查监控？难道你不想知道你妈到底是如何惨死的？景琛，你打开监控看看，肯定是魏一宁骗伯母穿上的。等证据摆在眼前，看他还怎么狡辩。对，哥，打开监控查回放，用证据锤死他。看，果然跟我猜测的一模一样，就是你妈偷穿的。妈！景琛，是赵总认错了人了，不怪我。我当时看到被赵总搂抱的女人穿着紫色旗袍，我就以为是魏一宁的妈。刚才不是说要拿证据锤死我吗？现在好了，倒把你妈锤死了。她要是不偷穿那件紫色旗袍，也不会丢了小命。不可能，我妈有的是大牌衣服，才不稀罕你给你妈准备的破烂货。你妈衣服是挺多，可你妈是学人精，你不知道吗？你在胡说什么？宁宁没有胡说，你妈就是学人精，她嫉妒我气质好、衣品好，成天模仿我，不光学我的穿衣打扮，甚至连发型都要跟我做同款。所以今天她肯定是怕被我抢了风头，就故意霸占我女儿给我准备的旗袍，结果没想到，就因为她太像我，反而惹祸上身。再加上你们一个个心肠歹毒、冷漠自私，不愿相信我女儿的话，最终害死了你妈。你们跟那个赵总，全都是杀害你妈的凶手。不可能，就是你们的错。为什么死的人不是你？我妈就是被你害的。我要杀了你，为我妈报仇。傅新瑶，你醒醒！真相摆在眼前，明明刽子手是赵总，你们三个是帮凶，你别想污蔑我们。妈，你醒醒！我错了，我不该疏忽大意。妈，对不起，儿子不孝，儿子早该发现的，都是我的错，我该死。景琛，人死不能复生，你节哀顺变，无论以后发生什么，我都会一直陪着你。景琛，你别被他骗了，
我刚还在宴会厅见到伯母呢。儿子，妈！景晨，你千万别上他的当，里面的人肯定不是伯母。景晨，你干嘛这样看着我？你个贱人，都是你惹的祸！傅景晨，你疯了！你凭什么打我？又不是我害死你妈的！不是你还能是谁？要不是你一再跟我妈保证，说房间里陪着赵总的人就是温一宁的妈，我又怎么可能错过营救我妈的机会？我跟瑶瑶几次都要相信温一宁的话，都准备进去救我妈了，就是你把我们拉住，不让我们进去，我妈就是被你害死的。对，就是你误导我们，害我妈错过了最佳抢救时机。你跟赵总是一伙的。哥，报警，让警察把他跟赵总全都抓起来。你还有赵总，你们都给我等着！你们害死我妈，我要让你们把牢底坐穿！不，应该直接把他们拉去枪毙，给我妈报仇。傅景琛，你发什么疯？别忘了赵总是你顶头上司，你让警察把他抓走，你还想不想有前途了？前途？我妈都被你们害死了，我还有什么前途？我要你们全部去死！真是精彩。傅景琛，徐小小可是你的青梅竹马，你不是很快就要跟我离婚，准备娶她吗？现在居然要把她送进监狱，真是狠心。徐小小，你心寒吗？要被心爱的男人亲手送进监狱呢？宁宁，既然认清这畜生的真面目，那就赶紧离，妈支持你。他们都这样对我了，这婚必须离。温一宁，你别幸灾乐祸，我一定会让所有伤害我妈的人付出沉重代价。你别忘了，刚才你可是亲手签了谅解书，当众表示不会追究赵总的责任，多讽刺！你替自己惨死的亲妈轻易原谅了刽子手，怎么？别告诉我，你现在要啪啪打自己的脸！傅景琛，你干什么？拿来吧你！景琛，你冷静点，你不能跟赵总一朋友，否则得罪了他，你以后在江城都混不下去。徐小小，我警告你，立刻把谅解书给我！不敢，你现在需要冷静。徐小小，你这么拼命的维护赵总，该不会是赵总的姘头吧？你俩合起伙来坑害我哥？胡说，我没有，我对你哥一心一意。景琛，你听我一句劝，事情已经这样，没必要闹大。我们可以用伯母的死去要挟赵总，让他继续提拔你当总经理。良心是个好东西，可惜你们都没有。哥，我来帮你。你个贱人，我妈就是被你害死的，你等着坐牢吧。贱人，敬酒不吃吃罚酒。景琛，不要！我现在就打电话报警。徐小小，你给我等着，等着跟赵总一起把牢底坐穿。哥，谁打电话来？是外婆。外婆肯定是找不到妈了，打电话来问她。可是我妈已经死了，外婆若是知道这个消息，肯定接受不了。外婆，景琛，你跟瑶瑶去哪儿了？怎么酒席都要结束了还没回来？而且你妈也不见了，打了你舅妈的电话，她说没看到你妈，真是奇怪。景琛，你怎么了？你快说话呀！外婆，我妈她死了，现在人在殡仪馆。什么？谁死了？你在胡说什么？今天是你爷爷70大寿大喜的日子，你别乱开玩笑。我没胡说，我妈死了，就在殡仪馆。你们赶紧过来见她最后一面吧。
妈，你怎么了？景晨说了什么？谁死了呀？快去殡仪馆！淑芬死了，我的女儿死了！啊！你老婆都死了，你还什么都不知道，就会喝！谁死了？淑芬？她不是在家吗？没良心的东西，连自己老婆都认错。妈，外婆他们马上就来，都是儿子的错，是儿子没能保护好你，我是傅家的罪人。外婆，我妈死了。外婆，外婆，妈。淑芬，我的淑芬啊！淑芬，你醒醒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好端端的，为什么突然人就没了呀？姐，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死得不明不白？淑芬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淑芬，你怎么了？好端端的，你为什么就走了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是谁害死我老婆的？这就要问问你的宝贝儿子了。明明是你破坏了我的计划，害死了我妈，我是受害者。是你的宝贝儿子亲手把自己的妈送上了赵总的床，结果被赵总一不小心给捂死了。什么？陪赵总的人不是刘美兰吗？原来你们家所有人都知道这件事，你们合起伙来算计我妈。这都不是重点，重点是既然弄错了人，为什么不中途阻止？我想尽办法阻止了，可你的宝贝儿子跟女儿都不肯相信我，一口咬定陪着赵总的人就是我妈。赵总离开后，他们明明都进了那间房，亲眼看见人躺在地上昏死过去，都不肯救一把。我要报警，哼，还被傅景晨摔了手机。你们刚才你们这里有人打电话报警，话没说完就挂了，听起来像是遇到了危险，我们过来看看。不可能吧？你们他们铁了心不管我妈的死活，结果遭了报应，害死了梁淑芬，都是活该。韦一宁，你够了！畜生！你们全都是猪狗不如的畜生！可是这也不能全怪我们，我们给你打过电话，问妈在不在宴席现场，是你说妈在招待客人的，我们是被你误导了。我那时确实看到你妈在宴会厅啊。伯父，你喝多酒看错了，那个穿绿色旗袍的人不是伯母，是景晨跟瑶瑶的姑姑，他们今天撞衫了。伯母就是上楼换衣服，惨遭赵总毒手。什么？这么说，是我的错？都怪你们，你们没有一个人关心淑芬，但凡你们多关心一下她，也不至于在自己家里被人凌辱致死啊！外婆，我们也问过您，您说我妈跟舅妈在一起。什么？是我害死了我女儿淑芬啊！妈，对不起你啊！也怪我，我要是不跟我老婆怄气，早点打电话问问她，我姐或许还有希望。原本梁淑芬的命还有一线希望，可是什么？既然有希望，为什么不救我女儿？傅景晨他们下楼去吃席了，我一看昏死的人是梁淑芬，马上打了急救电话，医护人员很快赶来，可是又被傅景晨他们拦在门外。他们依然以为昏死过去的人是我妈，还觉得我妈是故意装死，就为了扰乱老爷子的寿宴，为了膈应全家。
我一再强调是他妈性命垂危，让他们赶紧放医护进来抢救，可他们就是不听，我只好自己背着梁淑芬下楼交给医护。梁淑芬酒精过敏，又被枕头捂到窒息，如此一耽搁，等送到医院已经来不及了。你个畜生！就算前面我误导你了，救护车都来了，你去看一眼能怎么样？你个不孝子，我打死你！爸，这事不能全怪我哥，我跟我哥几次都要相信温怡宁的话了，是徐小小，是徐小小一再阻拦我们，非说被赵总欺负的人不是我妈，说温怡宁是故意骗我们才会一时疏忽。事到如今，你还推卸责任？他说什么你都信？他让你去死你就死吗？爸，你怎么能帮着外人说话？事到如今，说这些都没用了，还是赶紧报警，让警察来处理这事，为死者讨回公道吧。对，报警，必须把那个王八蛋抓起来，让所有欺负我女儿的人都付出代价。一旦报警，我肯定也会被抓走的。不行，不能报警。赵总有权有势，我们斗不过他的，得罪了他，只会被他疯狂报复。你算什么东西？我傅家的事轮不到你一个外人插嘴。我看你是怕警察来了，你也被抓走吧？警察来了，你们兄妹俩也别想逃脱。你们跟赵总是一伙的，从一开始就打算牺牲温怡宁的妈，你们也是帮凶。只不过人算不如天算，你们想害别人，结果害死了自己的妈。报应都是报应。幸好你要跟他离婚，我看他跟那个赵总一样，都是畜生。是啊，幸好要离婚了。前世我的遭遇比徐小小还惨，重来一回，我总算扭转了命运。警察吗？我要报案，我老婆被人害死了。住手！肆意殴打他人是违法的。看来傅景晨是把所有的怒气跟悔恨都报复在徐小小身上了。是啊，他太歹毒了，简直下死手。警察同志，把他抓起来，他是杀人凶手，他害死了他亲妈。警察同志，你们弄错了，是要把那个女人抓走，她害死了我老婆。还有赵总，赵光明，他是杀害我妈的直接凶手。还有他，温怡宁，若不是他，我妈也不会死。傅星瑶，你是不是神经错乱了？你妈的死跟我有半毛钱关系吗？到底谁是凶手，谁是受害者？警察同志，就是他。要不是你把你妈送走，我妈就不会死。而且你明明有机会救我妈，就是你故意耽误了我妈的死，你必须负责。对，瑶瑶没说错。就算他们不听你的话，你也可以来找我们去阻止赵总。可是你没有，你耽误了时机，也要负责任。傅大山，你简直黑白不分，你们傅家没一个好东西。哎呦，谁让你一声不吭把我老婆送到殡仪馆的？要不是我们及时赶来，恐怕连最后一面都见不到。傅大山，刚才看你骂儿子女儿，我还以为你们傅家总算有一个清醒的，没想到你们家都是一丘之貉。我警告你，对我爸尊重点。你连自己老婆都能认错，有什么资格指责别人？我用尽全力护着梁淑芬时，你在干嘛？在跟人喝酒吹牛吧？够了，都别吵了！到底是谁打电话报警的？死的人又是谁？电话是他打的，但他们嘴里没有半句实话。我来说明事情经过，并且我有关键证据。死的人是叫梁淑芬，是我婆婆。她被一个叫赵光明的男人侮辱猥亵，并用枕头活活捂死。而这些人全都是帮凶，尤其是他梁淑芬的儿子傅景晨、女儿傅新瑶以及徐小小。傅景晨跟傅星瑶是死者的亲生子女，可他们见死不救，事后还把罪责推到我身上。他胡说！他们不光故意杀人，
还想毁尸灭迹？再来晚点，死者就要被烧了。文一宁，你给我闭嘴！谁故意杀人了？说话要有证据。证据？你刚刚不是还用手机查看了监控吗？那就是板上钉钉的证据。哥，你赶紧的！你干什么？蓄意毁坏证据也要负法律责任。现在证据没了，你还能拿我怎么办？就是他跟那个女人害死我妈的，我们这里所有人都能作证。对，他俩跟赵光明都是害死我妈的凶手。你们到底谁说的是真话？我看你们乱成一团，全都带回局里接受调查。等等，等等，我说的每句话全都属实，证据就在我手上。傅景琛，你以为你删除了你手机里的监控，那些事实就不存在了吗？你别忘了，家里的监控是我出资安装的，即便你能删除，我作为管理者也留有备份。哥，怎么办？这个贱人，他太有心机了。警察同志，死者是被一个叫赵光明的人凌辱致死，而傅家兄妹跟徐小小全都是帮凶。今天在医院抢救室外发生的事，医院走廊同样有监控。在医院抢救室还发生什么了？在医院抢救室外，医生给傅景琛打电话，说他母亲在抢救，他骂医生是骗子，直接给挂了。叶子，这算什么？他们后来被我叫来医院，依然不相信死的人是自己亲妈，居然看都不看一眼，骂完我就走了。您这就生气了？您儿子还干了更过分的事呢。文一宁，你太坏了！证据没了，你别想再害我！警察同志，我能先拿回我的手机吗？傅景琛，你以为毁掉了摄像头，证据就能销毁了？刚才在这里发生的一切，早就同步到我的手机里了。各位，这是今天发生在灵堂上的事情。都说死者为大，可是傅景琛三人丧心病狂，在灵堂上蹦迪唱歌，侮辱死者。他们对自己犯下的恶行没有一点点反省跟悔恨，对生命没有最起码的尊重。这种草菅人命的行为，实在令人发指。傅景琛，你们太过分了！你们真是禽兽不如！傅景琛、傅星瑶还有徐小小，你们勾结那个赵光明，罪行累累，证据确凿。我宣布，你们被逮捕了，请立刻跟我们回去接受调查。我不要坐牢，我是无辜的。你们要抓就抓赵总跟徐小小，不要抓我。娘娘，老婆，你别这样，都说一日夫妻百日恩，你不能这样对我。我知道错了，我已经付出代价了，你帮我跟警察求求情，我不想坐牢。别用你沾满鲜血的双手碰我！老婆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老婆，你肯定不舍得我坐牢，你快跟警察求求情，这都是误会，是误会啊！如果今天我没有及时将我妈送走，如果今天躺在那里的人是我妈，你还会觉得这是误会吗？老婆，我错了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你不会。你只会逼我签下谅解书，不让我报警，不让我得罪赵总。你根本不会在乎我跟我妈的性命安危。老婆，傅景琛，我真庆幸在今天认清了你，否则我一辈子都被你毁了。不是的，嫂子，我们只是一时鬼迷心窍，被徐小小那个贱人迷惑了，我们没想伤害你妈妈。嫂子，求求你看在我们是一家人的份上，去跟警察求求情，我不想坐牢。你们犯下滔天罪行，情理法理都难容，等着把牢底坐穿吧！嫂子，求求你！爸，救救我！警察同志，你们弄错了，
是我报的警，我报警是想让你们抓那个徐小巧跟这个温一宁，不是让你们抓我儿子跟女儿啊！现在证据确凿，就是你儿子跟女儿犯的错，凭什么抓别人？你们应该好好感谢温小姐，被你们那样污蔑，人家还在想办法救你老婆。傅大山，我让你不要报警，你非不听。现在好了，警察把你儿子女儿全都抓走了。你们傅家完了，完了！儿子跟女儿引狼入室，害死亲妈，爸爸又报警抓了自己的亲儿子跟亲女儿。你们傅家真可笑。徐小巧，你不要张口，你作为从犯，同样要面临法律制裁。警察同志，我是被迫的，我什么都不知道，这一切都是傅景辰计划的，他才是罪魁祸首。闭嘴！你们仨一个都逃不掉。完了，一切全完了，好好一个家，死的死，坐牢的坐牢，全都完了。淑芬，我可怜的孩子啊，你死的不明不白啊！宁宁，吃点水果。谢谢妈。折腾这么久，你跟傅景辰总算离婚了，跟傅家也彻底断绝了关系。我听说梁淑芬下葬后，梁家跟傅家也老死不相往来了。现在傅家就剩2个老头子，日子过得可惨了。那都是他们应得的。确实，一家子没一个好东西。幸亏你离婚了，不然你现在就是傅家的免费保姆。啊，妈，我去开门。打扰了，温小姐。张警官、李警官，你们好，快请进吧。警察同志，你们好，请坐。2位警官，请喝茶。谢谢，温小姐，我们今天来主要是跟你们通报一下案件进展，以及后续需要你们配合的事情。好。经过我们全方位的调查审理，案件已经水落石出，判决也已正式生效。主犯赵光明涉嫌故意杀人罪、强制猥亵罪、寻衅滋事罪等等，被判处无期徒刑。从犯傅景辰策划协助赵光明故意杀人，而且还存在包庇嫌疑人、故意毁坏证据以及侮辱尸体、污蔑诽谤等多项罪名，判处有期徒刑20年。20年？还有傅清瑶和徐小巧因教唆、包庇、寻衅滋事，还有帮助毁灭证据等罪行，分别判处有期徒刑8年和10年。他们总算为自己的行为付出了沉重代价，我也成功改写了自己与妈妈的命运。温小姐，这段时间多谢你们配合调查，后续若还有麻烦你们的地方，我们再联系。你有什么问题也可以随时找我。好，这段时间也辛苦你们了。2位警官请慢走。真是抱怨不爽，傅景辰被判了20年，等于这辈子都毁了，活该。是啊，这都是他自找的，想要光明前景却不走正道，想那些歪门邪道，确实活该。傅新瑶跟徐小小，一个8年，一个10年，等他们出狱，只怕以后工作不好找，嫁人也没可能了。天作孽犹可恕，自作孽不可活。他们有今天这样的下场，怪不了任何人。现在案件结束，一切尘埃落定，你也该开始新的生活了。放心吧，妈，我已经找到新工作了，下周就开始上班。是吗？太好了。姨娘，我车就在那边，我送你吧。不用了，我叫了网约车，就快到了。好吧，每次想送你都没机会。那你就把机会给其他人吧。我的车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跟上前面的网约车。张警官怎么会突然打电话来？难道当年的案子还有遗留问题？喂，张警官你好。温小姐，有件事跟你说一下，希望你最近稍微注意点。什么事？我刚从监狱那边得知，傅景辰被查出胃癌晚期，申请了保外就医，也就是说他现在出狱了，在外面医院接受治疗。什么？傅景辰得了胃癌晚期？真是恶人自有天生。傅景辰作恶多端，连老天爷都看不下去了。是的，医生说他就剩下3-5个月的光景，我怕他破罐子破摔，故意报复你。好，知道了，我会注意的。原本我以为傅景辰要坐20年牢，想着没那么快出来就没搬家，谁知他得了绝症，申请保外就医，这么快就出来了。不行，我得立刻跟妈说一声，让她务必小心。喂，宁宁，我做好晚饭了，你下班了吗？妈，张警官刚才给我打电话，说傅景辰得了胃癌，申请了保外就医，他担心傅景辰会偷偷逃出医院来报复我们，让我们最近小心一些。什么？傅景辰得了绝症出狱了？可以这么理解。
总之您在家小心些，有人敲门一定要问清楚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傅景晨那个变态心狠手辣，他十有八九会来报复我。不行，明天就搬家，不能继续住在这里了。傅景晨，果真是你！我亲爱的前妻，好久不见，看来你知道我要来找你。傅景晨，你干什么？放开我！快来人呐！救命啊！你再叫一句，我马上送你见阎王！我不对，但你有什么事我们可以去外面说。去外面？你是怕我伤害你妈？老子费了好大的功夫才逃出来，就是要杀了你们母女两个，跟老子去黄泉路上做个伴儿。他已经走火入魔，变态神经了，千万不能再刺激他，必须先慢慢安抚，再找机会逃生。傅警察，我听警察说了，你得了癌症，出来是治病的。你消息很灵通啊。其实现在医疗技术很先进，不少癌症都可以治好，你不要泄气，还是先配合治病要紧。看不出来你还挺关心我的，难不成你还爱着我？你下班时黏着你的男人是谁？你新交的男朋友？你跟踪我？是啊，我跟踪你2天了，看你日子过得这么开心快乐，我只能像只老鼠一样躲在阴暗里偷窥。你知道我的心情吗？走，我陪你回家，问候一下我的前岳母。妈妈，千万不要开门，不要开门！这是谁来？敲门这么粗鲁？难道是傅景晨那个畜生来了？哎呦！谁呀？妈，不要开门！宁宁，是你吗？找死！你再敢动一下，我直接杀了你！是傅景晨，那个畜生挟持了宁宁。傅景晨，是不是你？你马上放了宁宁，否则我跟你拼了！我的好岳母，我特意来看望你的，你就用这种方式迎接我？快躲进房间，大姐别出来！不行，妈不能丢下你不管。傅景晨，你不要伤害宁宁，你有什么不满冲我来！把菜刀放下，否则我现在就杀了他！不要！看来你是不想要你女儿活了。别伤害宁宁，我听你的。我这就把菜刀放下。武西多，你们什么时候报警的？傅景晨，你还在服刑期间，这种行为罪加一等。老子都得了绝症，没几天好活了，还怕罪加一等？张警官，求你一定要救下我女儿。您放心，温小姐不会有事的。今天就是天王老子来了，也别想救下魏宁，老子死也要拉个垫背的。宁宁，妈，我没事，一点皮外伤而已。幸亏张警官来得及时。不许动！温小姐，你怎么样？要不要叫救护车？不用，谢谢你，张警官，你来得太及时了。我给你打完电话不久，就听同事说傅景晨躲过看护，偷偷逃出医院了。是的，你给我打电话时，他已经在我公司那边等着了。对，我马上想到他肯定会来找你，为避免打草惊蛇，我没敢给你打电话，直接带了同事过来。幸好来得及时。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！哼，你下地狱跟你妈团聚去吧！温小姐，东西都搬上车了，我们出发去你的新房子。好，谢谢师傅。
妈，我们要住新家，开始新生活了。以后一切都会越来越好。喂，张警官。文小姐，我打电话是告诉你，傅敬晨因为中枪加速了病情恶化，于今天上午在医院去世。